1999的13 Pro Max 到底值不值得入手？峰哥实测告诉你真相。老铁呢也是通过刷视频，刚好看到峰哥经常给其他粉丝花低价淘更高的机型。今天石有章在华强北帮粉丝拿下这台13 Pro Max， 下档前老铁也说了，平时打游戏比较多，想知道这台1999的13 Pro Max 在游戏过程中有什么影响吗？为了不辜负粉丝的期待，咱们今天就来做个简单的测试。Later， 相信大家都清楚，第一市场价的机器不可能没有缺陷。那么这台机器到底有什么猫腻呢？你以为它是一台卡贴机？错了，插卡直接显示5G 信号。你又以为它的面容不能用？也错了，这是一台功能全好的机器。实际上这是一台屏幕有瑕疵的，这个瑕疵呢，我们称它为小踩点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像这种小踩点的屏幕，可能很多老铁会担心，在日常使用中或者游戏过程中会不会受影响？峰哥今天来实测玩一局王者荣耀，告诉你真相。在设置豪华制，我们直接开始游戏。经过一局王者荣耀测试，全程帧率基本保持在60帧左右。13 Pro Max 虽然是老大哥的，但不代表13 Pro Max 就不强了。如果你也正在寻找一款既实用、性价比要高的手机，那么13 Pro Max 绝对值得你去入手。虽然屏幕有瑕疵，但真的一点也不影响。